坑爹王宝强泛滥，校花宁愿吃无油盒饭。为了成名不择手段，王宝强是大家非常熟悉的演员了，也是最有名的草根明星了。王宝强六岁开始练习武术，八岁就出家在嵩山少林寺做俗家弟子了。他在少林寺一共待了六年时间。等他二十岁的时候，他来到北京，想要拼出自己的一片天，在各个剧组当武行做群众演员，最后凭借一部电影《盲井》被观众朋友们所熟知，从事业上一帆风顺。前段时间还开始自己做起了导演，是非常厉害了。不过他的成名经历算是一个奇迹了，从一个跑龙套的演员变成了娱乐圈中的一线大明星，说实话是真的非常让人羡慕的。所以很多人都想像王宝强一样能够一夜成名，横店就他们梦想开始的地方。每年在横店都会有成千上万的群众演员，他为了自己的梦想每天都在等待，不管白天黑夜，不管刮风下雨，都在等待一个机会，等待着梦想成真的机会。由于竞争力太大了，很多人都会为了一个机会争破了头，甚至大打出手，甚至很多女生为了得到一个角色不惜一切代价出卖自己的身体。在横店里有很多导演，会有一些半职酒厂，如果把他们直接叫过去，这些女孩子也并不反抗，这已经是娱乐圈中一些默认的规则了吧。不过不管怎么样，他们的目的也算是达到了。许多刚毕业的女大学生们，有的长得好看的，有点姿色的，在学校里受到广泛关注的，甚至是好多校花都会来横店里打拼。如果他们被提出一些过分的要求，他们也会欣然答应的。只要给他一个角色，只要让他出名，他什么都愿意干，就算天天吃那种无油的盒饭，他也是非常愿意的。之前的极限挑战有一期在横店进行拍摄，让我们观众朋友们也看到了横店演员的不容易。大热天的，为了一个镜头从早上等到晚上，很多群众演员拍戏只会有几秒的镜头，就连长什么样都没看到就过去了，这真的是非常不容易的一份职业。可是不管做什么事情都要坚持下去，努力不一定会成功，但不努力就一定不会成功。张心中有梦想，我们就前进的动力，但是在实现梦想的道路上也许会有荆棘，会有诱惑，我们也要不怕困难，不要被诱惑所动摇，只有扎扎实实稳扎稳打才能够实现成功。如果你要靠上位走红，那也得不到观众朋友们的追捧，毕竟观众朋友们喜欢的才是主流的东西。亲爱的网友朋友们，你们是如何看待这件事情的呢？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